共修之人，今天将要与你分享一部道家经典《神识八法》。这是一部内丹修炼典籍，阐述了内丹修炼中的8种修心方法，阐述了对修道者内在素质的要求，其各自的精神实质，揭示其中玄妙，对自我修养有深刻的启示。修道好比修神识，只要对自己的心性能够调控自如，就是得道的表现。主张以心为神识，以神识八法为修心的方法。神识八法堪称道家修行及自我修养的法宝，具体包括刚、柔、诚、信、和、静、虚、临8种内在修养。它启迪世人行事应刚强、柔顺、诚实、守信、合同、静定、虚怀、灵妙，只有这样方可成就大事业。从现代来看，神识修建的过程实际上是成就自我的过程，其8种方法道出了心灵修养的要诀。做到这8种要诀，人才能成为自己的真正主人。现在我们就来探讨这个话题。这个影片有点长，也不太容易理解。如果你确实对这个内容感兴趣，可以先订阅并保存起来，反复观看体悟。接下来我将用原文译文的方式与你分享这部经典。古代真人说，道本身是无为的，而法是有为的，所以道是本体，法是运用。如果本体和运用都能够具备，性命同时修习，循序渐进，就能达到圣贤深奥玄妙的境界。性命必须要运用法来修炼，阴阳必须运用法来调和，造化必须运用法来掌握，四象必须运用法来和合，五行必须运用法来攒促。有为和无为各有法则，微小的差别可能导致千里之失。可惜的是，世间修习者不明邪正，容易进入了偏门。很多人都只是度过这碌碌无为的一生，到老也没有成就。我不敢自私，将我一生所得，所以单独立出了这8法修习性命的方法。这其中的理论是非常精微的，涉及到材料的大小、规矩的严谨，无不具备。修道其实就是修性命，我把它比喻为修神识。如果有明白的人能够在其中找到一个窍门，坚定决心，整理好力气，勇往直前，选取真材实料，依照法则修建，完成神识的建造，安身立命，大道就可以实现，永远没有渗漏，可以摆脱灾祸，进入安然自在的逍遥境界。这里是把身心比喻为神识，8法指的是刚、柔、诚、信、和、静、虚、灵、一。什么是刚？刚之一法，是神识的梁柱。梁柱的特点是坚强支撑，不偏不倚，端正直立，稳固不动摇，承担最重要的责任。神识的倾斜和正常与否都在于此，因此梁柱稳固可靠，神识就永远存在。孔子说过，我从未见过真正的刚者，
有人回答说：深诚可以。孔子说：诚也是欲望，怎么能算是刚？所以欲望是阻碍道的东西，而刚则是行道的基础。刚者强壮、健硕、果断、壮盛、锐气十足，是利器，善于运用刚法的人。富贵不会放纵，贫贱不会动摇，威武不能屈服。就好比孟子一样，他擅长培养崇高的气质。40岁时心境不变，他就具备了刚的品质。比如像仲子一样，他听到有人告诉他有过失时会高兴，害怕有人知道他的行为。后来遇到危难时，他会保持正直，即使死也要以正观示人。他也具备了刚的品质。其次还有关子、岳飞、雷万春、方孝孺等人，他们忠诚不变，面对困难不屈服，这都是因为刚的气质。即使死了也像活着一样，只是身体幻化，而正气不会消亡。修道者如果能将性命视为一件大事，看破尘缘，一刀两断，万事皆空，摆脱尘世的纷扰，不在一时，不在火坑中嬉戏，顺其自然，生死存亡，顺其自然，以大丈夫的品行立身，怀握铁罗汉的志向，具备刚的气质，始终如一，随着时间的推移而更加有力量，那么前进就会更加有力。从前鲍朴子听到20年家里并不富裕，不能修道，但志向却更加坚定。吕洞宾在遇到钟离权之后，经历了10次考验，没有丝毫改变。丘处机心志不退，净化身体3次，睡魔不减，修炼了6年。张三丰为了修道而忘记了自己的身体，穿着破烂的衣衫和鞋子，年纪越大却力量越强。70岁才遇到了师父。以上诸位，他们都是从困苦中走过来的，经历了艰辛和痛苦，一天天的苦难终将过去。因为机缘巧合，大道就此成就。如果没有坚定的刚气，四肢就会无力，整个身体都无法前进，畏缩不敢迈出一步，锐气也会消散，六贼会纷纷扰乱，身口亦会疯狂作祟，主意不定，犹豫不决，又害怕饿着，害怕冻着，害怕不成功，错过了现在，又害怕魔障来侵扰，苦楚难受，还担心行道受阻。人若没有恒心，就无法成事，更何况是关乎性命的大事呢？所以修学者若想修炼神识，首先要树立起刚气。想要立下刚气，就要摒弃欲望，欲望去除，刚气就会显现，神识就会稳固，根基就会坚固，大道就有希望。何为刚？刚就是斩断恩爱，清除根尘，不畏惧生死，不畏惧磨难，整理精神，勇敢向前，不计较个人的舒适与饮食，能果断做出决定，心无二念，能持之以恒，能和睦相处，不偏袒任何一方，不做恶事，
积极行善，能超越个人的贪爱，能忍受困苦，内外一致，不停止修行，如此坚定刚气，一往直前不停息，不到极乐之地绝不休息，怎么会担忧性情不能改变，命运不能建立呢？什么是柔？柔之一法是神识的木料，木料的性质柔顺坚硬，可以弯曲也可以直，可以方也可以圆，随材料的不同而使用，大的地方大用，小的地方小用，无论何处都适宜使用，可以锯，可以剁，可以雕刻，可以打击。想修炼神识，先准备好木料，木料齐全，从此修行手到擒来。语书经说，修道者要以城墙进入，以柔顺之道运用。参同契说，弱者道之咽，柔者道之强。可见柔弱是入道的首要任务。人自从出生以后，就有了血气之性，会受到习气的影响，争胜好强，以苦为乐，白天活在名利场中，晚上陷入酒色肉欲之境，贪嗔痴爱，样样俱全，喜怒哀乐无所不有，以假为真，以虚为实，不知回头，落入古网和陷阱，无处不被困扰。不明白富贵如霜降在草上，功名如同镜中花水中月，还不如范蠡功成归隐，急流勇退，张良归隐山林，远离朝堂。这就是柔道的珍贵之处。柔的含义就是柔顺、柔弱、克己、屈服、退让、自卑、无我、有人、无妄、淳朴、老实。善于运用柔的人，看起来像不存在一样，实际上却是存在的。受到攻击也不计较，修行天命而不是追求名号，追求法财而不追求世俗的财宝，不与世俗争斗，如同鲍倩然、鲍朴子、许经阳、淮南子、仲阳子等人一样。以上所述的真人都是显贵之人，有所觉悟便离开尘世，只顾自保性命，经历了无数的痛苦和磨难，最终得以修成正果。这些都是能够运用柔的人。柔这个字关系重大，用途广泛。如果能够明白世事都是虚幻的，自身也是虚无的，在大火坑中不着意，而是把心思放在无色界，屈己求人，真诚地寻求真谛，坚定认定自己的本源，摒弃血气和浊气，顺应时机河道，逐渐修行，就能够达到高深的境界。所谓身后身先者也。如果不能柔术，碰壁撞击，无名火发，无法自我控制，三宝受伤，全身陷入困境，神识的木料被大火焚化，一无所有，最终归于虚无，又怎么能够完成这大道？老子说过，专气致柔，能如婴儿乎？果能柔顺如婴儿，那么万事万物都是空虚的。知道雄的就守住雌的，知道白的就守住黑的。木料齐全，就可以动手制作。
神事的完成便有希望。那什么是柔顺呢？若有人打我，我顺从接受；若有人骂我，我笑容迎接。对疾病不在意，对是非不入心，对待他人恭敬有礼，所有傲气都消失了，旧习气也逐渐改变。时时省察着自己的过失，处处检点着自己的行为，警惕那些看不见的事物，畏惧那些听不到的声音，保持平和的心态，不愿意受外界的影响，将一切人情世事交给不知，各种邪念和妄想扫除得无影无踪。古时候有仙人卸去双腿，悬挂在天地之间，悠闲地不受身体的束缚，长时间坐着不动，就是这个意思。能够这样运用柔，低头做事，不炫耀奇特，不追求与众不同，不胡乱虚构，不自负，抱元守一，行动像处子一样纯洁，举止像死人一样冷静，忘记物质，忘记形象，心境虚静，日日精进，便能够有所成就。三，什么是成？成之一法是神事建造的基石，基石必须坚实厚重，能承载一切物质。神事的成败就在于此，是建造神事的首要任务。因此，基石必须平稳牢固，永远不会陷入崩塌的危险。然而，人的本性虽然相近，但习性却各不相同。本真若丧失，私欲便会纷纷滋生，内心的邪恶妄想就会不断，外部环境如同充满了火坑和刀山。有一些人自己珍惜性命，却也不在这最根本上进行调整，只是在枝叶上寻求满足，最终徒劳无功，临死时方才后悔。修行之道是不能一刻离开的，可以离开的不是真正的道。不离道的人，注重诚，能够学习大道，了解大道，实现大道。不诚的人心不纯洁，会产生疑惑，疑惑会产生妄念，妄念会导致行动不实，一步一步走向虚假，一举一动都是烦恼，隔绝了大道，堵塞了灵窟。想要明白道，岂不越来越远？诚实是醇厚的，专一的，真实的，不欺骗，不隐藏，不隐瞒。善于运用诚的人，回归朴素，摒弃聪明才智，意志坚定，始终如一。古时候的赵真人，遇见美色不迷恋，见到老虎不惊慌，敢于悬崖取逃，陡壁舍身。丘祖因为自己的福缘浅薄，用尽力气修行，不怕饥饿，不惧生死。诚是修道始终不离的东西。如果可以离开诚，又如何能够建造神事？如何保全性命？那什么是诚呢？安危不计较，一心向前，言行真实，行事正常，随遇而安。遇到困境时不忧虑，选择善良而坚持，遵守正道，至死坚守道义，永远不变。有错就改，遇到好事就去做。如果能够这样去运用诚，则万物也难以动摇，内心的杂念不产生，
外界的杂念无法进入，三毒消灭，六贼消失，神识的基石就建立起来了。从此开始修建这伟大的事业，那么一切都会顺心应手。所以修行者必须脚踏实地，处处努力改变自己的心性，打破混乱，建立基石，处处回归真实，事事守正，以本分为重，以诚实为先。除了生命以外，一无所知；除了道德以外，不知其他。一个人能够掌握一项技能，自己能够100倍地掌握，10个人能够1000倍地掌握。真能做到这样，即使愚笨也会变得聪明，即使柔弱也会变得强大。诚是修行的重要法门，难道不是如此吗？4. 什么是信？信之一法，就像神识的船瓦一样，船瓦紧密地团结在一起，遮蔽上下，保护整个神识。船瓦周密，能挡住邪风，内部充满和气，使神识坚固持久。至圣曾说过，自古以来，没有信心就无法立足。道祖也说过，恍惚之中有一种物质，冥冥之中有一种精神，这种精神非常真实，其中就有信。周易中的中孚卦辞说，中孚，屯于吉。从这些话可以知道，信是人的根本，也是神识的关键。如果没有信，思想无法和谐，五行无法协调，两仪分离，三宝都会流失。古时候的吕祖通过一场梦境而进入大道，就是因为有信心。丹阳勿死而脱尘禽，也是因为有信心。神光断臂求法，同样是因为有信。有了信就能修行成功，失去信就会修行失败。信的得失关系到修行的成败，所以修行者把信心视为根本。那么什么是心呢？忠孝廉耻都要尽到，仁义礼智各自发挥，是非分明，邪正清楚，初念不改，正念长存，应对事物不随波逐流，日常修行不迷失本心，对待景物不陷入情感，遇到境遇不迷失方向，在世间不被扰乱，离开世间不被诱惑。当情况需要缓慢时就缓慢，需要迅速时就迅速。如果需要等待就等待，如果需要行动就行动，如果需要进取就进取，如果需要退让就退让，如果需要放手就放手，如果需要收敛就收敛，彼此如一，身心合一，能够保持鸿蒙一气不散，太极圆满无缺。在行动中修炼，在无为中掌握火候，真实中求得虚妙，虚妙中取出虚伪，无非都是依靠信来运用。信就是中孚，没有疑惑，不易动摇，能够看到真实，有主见。大道的起始和终结都归结于信。对于酒色财气，都要通过信来验证，喜怒哀乐都要通过信来调整，视听言行都要通过信来印证，品行的高低都要通过信来分辨，有无的邪正都要通过信来区分，五行四象
都要通过信来汇聚。了解这一点的人，渴望成为圣贤；迷失这一点的人，只能成为凡夫俗子。所以至圣说，人如果没有信，就不知道自己的价值。大车没有轮辐，小车没有轮轴，怎么能行驶呢？信与否关系到生死存亡，吉凶荣辱取决于信，难道不值得害怕吗？如果修行者能够掌握信这一法门，神事就能够牢固严密，永远不会有漏洞，可以长生不死。但是掌握信并不容易，说起来容易，做起来难，因为信的意义非常深刻，理论非常妙，不是普通的信，而是大道的信，是天宝的信。如果能够获得这种信，天宝就可以轻易得到，其他的事情都是小事。5. 什么是和？和之一法是神事的门户，门户应该是明亮通透，没有任何障碍，出入自由，开关有时，外防谨慎，内部和谐。门户一旦建立，神事就完成了。孔子说过，礼的用途，和为贵。中庸说，和也者，天下之达道也。因为没有和谐就不能成为礼，没有和谐就不能达到道。和的意义没有大小之分，没有内外之别，没有边界，没有形色之别。天得到和谐，四季顺利，得到和谐，万物生长，人得到和谐，性命凝聚。所谓达到，确实不是虚幻的，和时通畅，顺利，愉悦，从容，缓慢的。想要成就神事，就必须要和谐。从前达摩观察到东土神州有大成气象，来到中国，以和完成了伟大的事业。慧能不思善恶，还未成为的时候，潜藏在猎人中，以和完成了伟大的事业。和尚公隐匿在园圃中，袁都子隐匿在商贾之中，王18隐匿在仆人之列。他们都是混俗和光，依照世俗的法则修行出世间的人。所以善于运用和的人，不会惊扰世俗，不会惊吓众人，不会固执己见，不会偏离正道，随机应变，内心坚强而外表柔软，大智若愚，大巧若拙，潜修密练，人们无法识别。如果一个人只有自己没有别人，执着于自己的行为，过分的追求就会失去平衡，既不能做到太过，也不能做到不及。想要窃取造化，融合阴阳，无中生有，有中生无，建立起神事，永远成为没有漏洞的金屋，是非常困难的。什么是和？就是对待他人谦恭有礼，心平气和，没有暴躁之气，没有愤怒之情，大而能小，强而能弱，没有人我受者之相，没有贵贱贫富之分，化解气质之心，消除嫉妒之心，言行相顾，动静随时，没有好恶之心，没有无名之见，没有怪诞之事，没有虚伪之障，和谐之处极多，
只在激活神元，因物复物，劝导大家赶快将人我山推倒，迅速冲开龙虎穴，摒弃过去的傲慢，起心固守的气血性情，狭隘的见识，摒弃一切不平、不顺、不忠、不正的事情，重新追求和平的性情，温柔的姿态，神明默运，以寻求先天至真之要，点化后天至浊之阴，自然有无一气，动静自如，还原我本来的良知、良能之面貌，登上圣人之基础。六，什么是静？静之一法，就是神识的墙壁。墙壁作为物体，根基端正，高低相称，无缝无隙，因此稳固了横梁柱子，坚固了上下结构。墙壁一起，神识有了形象。老子说过，致虚极，守静笃，万物并作，无以观其复。又说，人能时常保持清净，天地皆会归于其位。可知修行者若不能达到清至静之地，天心就无法再现，神识也无法建立起来。因为达到极致的虚无就是静，静到极致就是动，动与静之间有天心现身，天心就是天地的心，天地的心再现，即天地皆会归于其位。只有达到静到极致的时候才能实现。静就是稳定，寂静不动，内在安宁，没有念头，没有欲望，安静不动，保持纯净洁净，邪风无法进入，尘埃无法产生，神识的墙壁紧密，木材长久如新，永远不会损坏。所以善于运用静的人，在得意的时候不会过于喜悦，在失意的时候不会忧愁，专心致志，对景忘情，不动摇，如明镜止水。人的灵窍在先天失散之后，被私欲所蒙蔽，被尘情所扰，整日忙碌，没有片刻宁静，心不安宁，妄念纷纷，所作所为都是以苦为乐，以虚假为真，真假不分，大道怎么能成就呢？修行者若想修建神识，首先要习得静。如果能够到达静的，神识就容易建立起来。静并非玩空寂灭之学说，也不是参禅打坐忘却一切的说法，而是常应常静，身在事中，心在事外的意思。真正的静，意念不生，念头不起，言语不虚造，身体不妄动，事前不思考，事后不计较。人短暂的不知道，自己长久的不觉察，时时关注道道，处处反照，不因饥渴而损害心智，不因衣食而违背道义，生死顺从，人与我无别，非礼勿视，非礼勿听，非礼勿言，非礼勿动。境遇不迷惑，幽冥不欺诈，妄念消失而真念生发，道心显现而人心消失。这就是真正的静。真正的静源于太极，不受造化的影响。神识的四面就像铁桶一样，风寒暑湿无法进入，虎狼四豹无法进入，
我劝告修行者，迅速将活络的心放下，迅速展现真实的面目，主心一定，止于至善，纯净无遮无掩，赤裸裸成为世间无事的闲人，开启正法掩藏，将会享受无穷的受用。七，什么是虚？虚之一法，乃神识之堂中空间。神识内的物品都是放在空旷洁净的地方，清除尘埃和杂物，是为了供奉宝珍，招待贵客。悟真篇中说，道从虚无中生出一气，然后从一气产生阴阳，阴阳再合成三体，三体重生万物昌盛。还有古先说，先天之气从虚无中来，虚是实的基础，实是虚的验证。因为道看不见，听不到，抓不住，本质是无的，至无就是至虚，至虚包容万物，所以神是以虚为重要，虚中阴阳顺虚，精神圆满，一气浑然，内外无别，左右无分，前后无差，上下无别，存在于恍惚的深处。虚是空的，无的，宽广的，无形的，无色的，道之空虚，无形无色，四象五行，三元八卦混为一体，太极圆满，神识也圆满了。所以善于运用虚的人，俯视一切，与天地相同，心如太虚，以身为桎梏，以形为坠有，以四大为灰土，以六门为孔窍，以富贵如浮云，以名利如霜露，以世事如梦幻，以情欲为寇仇，有志向所在，不受假物所惑。人自出生后，积习之气填满胸中，什么都想拥有，什么都存留，将本来的珍宝扔到了一边，无所寄托，无所依赖，性乱命摇，与道日渐远离，不仅神识受损，幻身也没落了。所以保护神识的方法就是以虚为主。什么是虚呢？除去杂念，改变气质，看破一切恩爱牵绊，不留任何假事，不受任何外物影响，万法归于空，四大放下，看破一切恩爱牵缠，一切假事不留，一概外物不受，万法归空，四大放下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声色香味触法，无恐怖烦恼，无好无爱憎，无谄无骄，无矜无诈，无狂无妄，无义无弊，无故无我，不爱一物，不纳微尘，有无不利，身心无负担。如果修行者能做到这一点，神识将会开阔明净，与太虚合为一体，先天之气自虚无中来，浑沦不散，水火不期而自寂，金木不期而自并，大道就能成就。劝告修习者，要将所有缘分看作空的，不然一点尘埃。想要实现内在的富足，先要虚空心灵，留意一切不着不住的地方，就能达到深奥玄妙的境界。八，什么是灵？灵之一法，
是神事的主人。如果有事而无人，长期必然会渗漏，神事也会徒然。王冲熙先生说过，一灵妙有，法界圆通。昔日子阳得到海禅的传承，真知灼见，随机应变，和光同尘，纵横自如，无拘无束。因此在修道上与他人大不相同，成为南宗的初祖。修真之道，能灵则圆通无碍，不灵则固执着空，固执必然不通，不通就会失之太过，即失之不及，太过不及，失去其中正道，又怎能在恍惚杳冥之间得到药物？行火后于无为自然之中，所以必然会进退失节，急缓失度，老嫩失时，阴阳乖戾，离道远逸。那么何为灵？先发制人就是灵，亦不疾宾也是灵，追涉先天也是灵，怪绝后天也是灵，调和性情，外圆内方也是灵，背鹤怀玉，心思神活也是灵，静观密察，炼己待时也是灵，窃夺造化，从无守有也是灵，不欺不瞒也是灵，常应常进也是灵，虎不伤人也是灵，龙不起物也是灵。修道者具备了这一法，可以动，可以静，可以刚，可以柔，诚信得中，和敬得正，性命得到了，神是有了主人，永久不会坏，大道成就了。劝告同道者，回光返照，敲竹鼓琴，在12时中不要昧了自己，还要检点当前，碰撞中觉悟自己，如同空谷一般，呼之即应，如同金钟一般，击之即鸣，如同宝镜一般，照之即见，寂然不动，感受而通达。神明之中，存在于个人之内，这一法无需火候，无需药物，无需次第工程，直接行去，功夫不缺，了命了性，可以根据理决断。虽然真正的灵气是容易知晓的，又岂是容易行动的？不容易知晓的事情，不能用心去求，也不能无心去的。有心去求，则执着于有；无心去求，则执着于无。不容易行动的事情，不是勉强去做，也不是顺从事情而行动。勉强去做，则真实不真实；顺从事情而行动，则灵动不灵动。在有无之间不受拘束，逆顺并用，激活神源，灵之依法就得到了。只是担心人们不够认真，放弃正道而入邪道，不落入中下二乘，反而归于直相扶持，不仅没有益处，还会带来害处，真是令人叹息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，回复一句性命双修，祝贺你与该经典结下一缘。如果你能诚心静读，回归努力实践，做到这8种要诀，亦能成为自己的真正主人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，随缘加入会员，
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传播善知识，功德无量。